谢谢谢谢谢谢谢大姐，谢谢我呀上台跟大伙儿再聊几句。为什么聊几句呢？刚才这位小兄弟他叫张云雷，6年前我们哥俩是好朋友啊，6年后我们哥俩依然是好朋友，6年以后回来以后反正帅了是吧、啊、刚才我们俩在后台照镜子，我们俩同时往那一站，我说你看我们俩谁帅，我说我扭头走了算了算了啊，那就不比了。他呀是一个挺好的一个小伙子，真是挺喜欢的，嗓子好，嗓子特别的好。之前走之前呢，就是回天津之前他有亮音，现在可能倒仓了，我们都说倒仓，倒仓完以后呢这个亮音可能不多了，没有那么高了，但是依然有味儿。唱太平歌词这您知道啊，得需要鼻音啊，感冒时候唱特别好，真的重感冒最好听了，嗯，就这样。太好美景，就那么感觉最好听，知道吗？我不行，我这人呢，唱什么都是女了女气的，是吧？起什么哄啊，朋友们？有意思吗？好吧，好吧。不要再闹了啊！我为什么上来跟大伙聊几句呢？因为啊，我师傅上厕所了。那本来是我师傅接着说那个人老道上厕所了，我一瞧我师傅上厕所了，我赶紧吧换上大褂，我就上来跟这个小兄弟跟大伙再聊几句。这样吧，让我们这个小兄弟再给您唱一个小段，好不好？准备了吗？准备了吗？啊？听着什么了就好。再唱一个鹬蚌相争一个小段啊。啊？一块唱，一块唱，我怕我想不起来。你让他唱，他哪儿忘了我就接着唱，好不好？来，要不你站这儿来，你逗哏的位置我捧回哏，怎么样？昨日里阴天渭水寒，出了水的鸽蹦儿塞在了沙滩，那半悬空落下了鹬蚌子，民翅守灵往下牵，那鹰签蹦肉疼难忍，棒夹鹰嘴两翅扇，打南边来了渔翁一位，那有一位渔翁是来到岸边，他倒说欢喜欢喜真欢喜，咯楞蹦就救鹬蚌还钱，有鹬蚌落下了这伤心的泪，尊一声咯蹦儿要你听言，早知道落在了渔人手，倒不如你归大海我上高山，你归大海饮天水我上高山乐安然，这就是鹬蚌相争渔人得理了，你是伸头容易是退头难。